筛标签的 Alex， 今天我要介绍 SciTech 3项服务给大家。不过在介绍之前呢，我想先请问大家一个问题：今天如果你要介绍一个人，像他，你会如何介绍呢？如果我只跟你讲他叫做李忠豪，这样就算介绍他了吗？我想不是吧。你会想要知道的是，他叫李忠豪，是 SciTech 的创办人，专精于程式设计，负责系统开发，还是个上瘾的部落客？所以从刚才的介绍，听到3个重点：程式设计、系统开发以及部落客。这就是我为忠豪贴上的标签。而在座每个人都会被其他人贴上一堆你自己看不见的标签。相同的，那网站呢？假如我今天逛到了一个美食的部落格，我要如何能够快速的了解这个网站讲的是高档的牛排馆，还是平价的夜市小吃呢？SciTech 的网站标签自动产生器可以告诉你答案。这个部落格它装了我们的服务，所以我可以透过标签语，可以很快的了解到，它讲的是以牛排为主的一个部落格。这就是我SciTech替这个部落格贴上的标签。我们研究过上百种标签，我们发现有用3D 大小、颜色、深浅，甚至字母顺序来排列。那我们归纳整理出以文字的大小以及颜色深浅来呈现网站的内容是最好的方式，并且呢，随着这个热门度的降低，比较冷门的关键字也将随着慢慢淡出而消失。今天介绍第一个 SciTech 的工具给大家，网站内容标签云。它是 SciTech 收集整理过后的标签，并经过 TagRank 演算法来呈现这个网站的内容，能让访客快速认识网站。这是忠豪的部落格，里面讲了很多资讯，有亲子、美食、科技、新闻等等。透过网站内容标签云呢，我们可以很快的了解到它的部落格是以 PHP、Linux、MySQL 为主，而非 Windows 相关的网站。以上这个工具可以让访客快速的了解网站。那么对站长来说呢，相信在座今天有很多是网站的经营者，你们一定都想要知道访客想要的是什么，以借此改变你们经营网站的方向，来增加网友的黏着度。这部分 SciTech 也能替你做到。我们看一下访客的行为标签云，它是收集了网友经过搜寻引擎而来最热门的关键字。我们发现，在忠豪的部落格中，最热门关键字是英文名字查询和农民历。忠豪就觉得奇怪了，我明明是 PHP 的网站，为什么大家都是因为这2个字而来呢？虽然它只占了我1%的文章而已。有鉴于此，忠豪另外加了一个翻译网，专门替网友来解决英文名查询和农民历的问题。意外的发现，翻译网的流量竟然是它原本部落格的好几倍。刚才讲的2个工具已经解决了站长跟访客的问题，另外我们还提供了很酷的外挂小工具——即时文章列表。透过这个工具呢，站长可以很快的了解到，在1分钟之前，有网友从雅虎搜寻引擎搜寻了命名笔画集中的关键字，而来看了我这篇文章。我们可以按一下reload，发现就在48秒之前，也有人来看了这篇好事多的文章。更酷的是，即时文章列表还可以外挂在你的手机上，让站长随时的监控。另外，点选你有兴趣的标签以后 ，SciTech 还能够自动帮你把相关的文章给整理出来。以这个来说，这是与翻译相关的文章列表。我们网站也提供了即时说明的工具，只要你点选如何使用本页资讯，就会让你随时轻松的上手。所以我们刚才讲的3个工具，帮助站长了解访客，帮助访客了解网站，进而帮助网站成长。此外，我们还希望帮助站长们来赚钱。就在今年3月，我们成为了雅虎奇摩关键字频道的播放的代理商。透过我们 SciTech 的核心技术，我们可以让相关性高的网站广告出现在你的网站中。举例来说，当我在看翻译相关的文章的时候呢，翻译相关文章在右边，我可以带出与翻译高相关的广告，因为我们相信相关度高的广告对网友来说是增加网站内容的一部分，而不再是扰民的行为。所以
总结3点，我们的3项工具能够帮助站长和访客以及网站的成长，还能够让站长能够毫无成本的来赚进一些广告的收入。所以想要了解你的网站提高收入，请来 SciTech 的摊位，我们在25号，谢谢。